完美应对天气大风，胖子悬赏阵容。首先是阵容魂环搭配与加点。胖子2221狂怒，把总爆率点至28，剩下的点爆伤。鬼魅1211冲阵，把速度点至168，剩下的点攻击。我御风21105随便点就行。我想遨游。白沉香1200鹿鸣，把速度点至170，剩下的随便点。准备好。火舞2111炎灵，把速度点至169，剩下的点攻击。狂狼。黄远0222狂怒全爆伤。前3的速度一定要点对哦。之后先把技能设定一下，火焰熊熊燃烧，设定成我这样就可以了。地狱黄粱。现在去到实战演示下打法。入场开自动点胖子一下，之后等到火舞和鬼魅放了以后，火舞换成自动鬼魅换成2。之后，胖子放出火圈后就换成1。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凛狼之威，火焰熊熊燃烧，让风吹散一切。雨燕正在化为灰烬吧？你逃得掉吗？鬼魅释放2后就换回1。野性的力量。这时就只需要控制鬼魅开2就可以了，2好后就开，开后就换回1，重复至完成击杀即可。灼烧之之爆裂吧！地狱黄粱，群狼出击，凤凰穿云箭，看小鸟发威，让风吹散一切。起风，抗拒过关。你逃得掉吗？凛狼之威，凤凰穿云箭，火焰熊熊燃烧，落羽为刃。雨燕正在化为灰烬吧？地狱黄粱，野性的力量，凤凰穿云箭，火焰熊熊燃烧，飓风疾行。起风，抗拒过关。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凛狼之威，看小鸟发威，火焰熊熊燃烧，让风吹散一切。雨燕正在赤焰缠绕，万鬼哭嚎。野性的力量，看小鸟发威，凤凰穿云箭，飓风疾行。明焰俯冲，你逃得掉吗？灼烧之之爆裂吧！群狼出击，火焰熊熊燃烧，看小鸟发威，落羽为刃。起风，地狱黄粱，化为灰烬吧！野性的力量，火焰熊熊燃烧，凤凰穿云箭，让风吹散一切。雨燕正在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灼烧之之爆裂吧！群狼出击，火焰熊熊燃烧，看小鸟发威，飓风疾行。起风，地狱黄粱，抗拒过关。凛狼之威，火焰熊熊燃烧，凤凰穿云箭，让风吹散一切。明焰俯冲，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灼烧之之爆裂吧！野性的力量，看小鸟发威，火焰熊熊燃烧，落羽为刃。起风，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化为灰烬吧！群狼出击，凤凰穿云箭，看小鸟发威，飓风疾行。明焰俯冲，地狱黄粱，抗拒过关。凛狼之威，凤凰穿云箭，看小鸟发威，让风吹散一切。起风，你逃得掉吗？灼烧之之爆裂吧！群狼出击，火焰熊熊燃烧，看小鸟发威，飓风疾行。雨燕正在你的影子已经背叛了你。化为灰烬吧！凛狼之威，
焰。